谢谢啊。是。啊，各位辛苦了。我想警察身为人民的保姆，他有刚强的这样的一个角色，那同时他也有为民服务柔情的一面，所以我们常说警察难为，尤其是在现在的社经政治情势动荡的时候，警察真的难为。我想这份苦楚还有困难我是非常的明白。那么首先呢，先请我们的文山一分局出列，吴分局长，非常谢谢。我今天也是代表人民啊来询问这个题目，因为大家也关心329以及之前所有的民众成群的这样的一个运动。我请问3月29号在考试院前这一场的民众的诉求运动，到底是激烈的竞争，激烈的这个抗争，然后翻墙，然后侵害公务，然后占领这个考试院？我请我们的吴分局长做一个说明。是，跟议员报告，329当天耿继文先生有向本分局申请集会，然后到考试院来陈情，那考试院安排秘书长出面接受陈情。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有部分民众有去拉扯铁骑马，那经过我们本分局劝导，那民众也立即停止，所以这个过程是顺利的递交陈情书。那在结束的时候那个耿继文先生也顺利的把民众带离开考试院以上报告。所以说这一场的民众运动，它到底是激烈的抗争之后，还是说是它是和平落幕，平和落幕？过程虽然有拉扯锯马，经过劝导以后是和平的落幕。好，请我们的中正一分局我们的周分局长出列。好，可以，谢谢。议员好。周分局长，是。可是我要特别问，当我在询问你的时候，也是在询问我们的邱局长，我想请问一下，自由时报4月8号这为什么有这个前警政署高官耿继文送办？为什么？为什么？请问我们都是警察人员，而且我们老百姓的认知还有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公民的素养，都认为任何侦查是不公开的。邱局长，你告诉我，侦查不公开为什么会见报？为什么会对媒体主动的披露什么人什么人送办12个人？为什么？为什么？我请问邱局长，你回答。跟立委立言报告，本案警察局没有发布新闻。那怎么来的？是，我请中正一回答。中正一分局发布的新闻，因为你们发布的新闻，难道中正一发布的新闻就不是我们警察局一样吗？都一样啊，你是直属的长官吗？真是奇怪了，你们公然违法侦查不公开，这个大概老百姓都知道的这样的一个认知，你们就是这样，太可怕了。现在的警察到底怎么了？我要跟你再说一遍，政党政治，政党轮替，在民主社会是非常平常的事情。你今天不能够为政治服务，主动的公布向媒体透露，这什么用意啊？局长，你告诉我，局长，你告诉我什么用意？要恫吓老百姓，寒蝉效应，对不对？你要不要道歉，向全国民众道歉？侦查不公开，作为警察，身为公权力的警察，居然主动把那些不该公布的全部公布，你违反了侦查不公开这个我们作为警察的这样的一个信条。点头了，为什么？局长，你回答。跟立耿议员报告，我们一定要恪守侦查不公开的原则，警察局也必须。可是你们带头做啊，你们就是带头做啊，为什么要这样？对不起啊，我们现在来看一看你们的执法，我们来看一看当天是怎么样。我们在相较于太阳花，你们的执法
怎么样？来，请媒体，请那个时间暂停。好，这个是所谓的考试院，450个所谓的据了解450位。好，再下面一个，来看一看，他们是温和的陈情抗议，可是你们对太阳花学运的时候，在立法院当时候没有设置任何东西，我们是警方是宽松的处理啊，反正学生就攀越吧，任何人都攀呐、啊，爬呀爬呀，鼓励他们爬呀。请问为什么有这样的不一样的这个标准呢？为什么？邱局长，你就根本应该告诉老百姓，你为什么会有执法不一样的这样的一个态度？所以你们是为政治服务。我虽然是国民党的党员，但是我也不认为警察该为国民党服务，因为警察是国家的警察，国家行使公权力，他是公然，他是超然中立公正客观的去行政，依法行政的。你们去看一看，这有什么这么平和？你们动用了，来了400多，可是你们动用了490个人力在挡他们，在防堵他们，有没有破坏公务？有没有翻越到考试院？都没有啊。然后叫停止就停止啊，他有违背哪一条？集会游行法、社会秩序维护法，有违背宪法所保障人民集会结社，甚至包括言论的自由、表达的自由，哪一个地方违反了？邱局长，你告诉我，告诉我，告诉我。立耿议员，跟立耿议员报告，那个现场指挥官，这个专案勤务啊，现场指挥官都依照现场的状况收证，依法办理。对不起啊，你们呐、啊，就是应该公正客观，立场超然。我刚才讲过的，不能因为上面的压力，你的压力是不是来自警政署？是不是？告诉我，告诉我，你今天敢不敢说话呀？是。说的你啊，是。上面的压力，上面的压力又来自哪里？来自总统府。那个我都有，我的总统府也有那么多的朋友，就这样告诉我，管他3721有没有违法。啊，有没有表达人民陈情？不管他有没有违法，就是要办，就是要送办，点头了，就是这样，这个才可怕。我今天站在台北市议会的平台，这个就是要向所有的老百姓，要安老百姓的心。警察，警察，你的责任是执行国家的公权力，不因为政党轮替，凭良心讲，就该公正超然，立场中正，这才是对的嘛！你们怎么会是这个样子呢？我的手机上面都有总统府，人家传来，总统府传来的，就是这样，办办，在还没有3月29号之前就有这样的讯息。你们真的3月29平和的示威，平和的陈情，一样要办，太过分了。刚才一分局吴局长讲的话，你的耳朵听到了没有？邱局长，你听到了没有？是啊，那你中正一分局，难道你送法一半的时候，你做这个局长装聋作傻，什么都不知道，他没有报告你吗？分局长，周分局长，你是根据哪一条？对不起啊，你是根据哪一条啊？包玉座，那我们是依现场的收证画面哦，违法的太阳来通知传办，我觉得你们是两个态度，我们依法行政，完全是每一个案子都是这样子，完全是两个态度。你们人权何在？你们这样子的欺压善良百姓，干嘛？你们还有人权吗？你们这个好了，是学弟办学长，然后学生办老师，你们是自相残害。你们有一天，你们也会走入人群，你们也是变老百姓，你一样希望这个警察的形象是好的，执行公权力有威信，本来就是这样嘛。你们为什么这样？也难怪社会大众对你们表达强烈的不满。你们是为政治服务，错错，你们抵不住上面的压力。邱局长，你这个肩膀就没有。你在过去，你们警察同仁分局长柯P在口骂他们的时候，你就没有捍卫到你分局长的颜面，
你也没有作为一个长官去维护下属，你这样的风格我们全台北市老百姓都看在眼里，就是这样啊，你就是这样啊，啊，东风东风倒，西风西风倒，完全没有做警察那种刚硬但是柔情的一面，执法的公权力公正客观超然中立都没有。今天指出你们的问题，你们还不当回事，还让他们继续的发酵，所以才会引起老百姓的不满嘛。局长，你就没有二话说吗？我再请问你，真的太可怕了。我们现在来看一看那个主角的那个为主的那个两个不同的世代。刚才看太阳花就让他们一直进去一直进去，执法松散。我再看一看上面是警方使用的巨马，杀伤力很小啊，因为就是这样的巨马，大大的。可是你们3月29号警方使用的巨马，对不起，它的杀伤力之大，很多人为之受伤。你们自己要在巨马里头，不得了啊！巨马里头，你们使用刀片，刀片锋利的刀片，这个刀片有名有姓，是南非刀片，把它捆上去，捆上去。你们真坏呀，真是坏透了，怎么会这样子？谁下的指令要用这种方式？谁下的指令？而且是可怕到什么程度？我们再看下一张。可怕到是5个层面5个层的包围，可怕可怕，缠绕。第一层是在马路前面的红色的巨马，第二层在红砖道上，你们又有固定的栏杆，第三层刺刀的蛇龙，第四层这个刺网的巨马，然后最后还怕还不够阻挡，然后就使用了警察组成的人墙。总共你们是过当的使用警力，过当的使用这种危害老百姓生命的安全，这样的警察你们视而不见，你们受过国家的栽培，最少从小学教育，从到国高中6年，然后4年的大学，甚至有研究所16年18年的这样的一个基本训练，难道都不会觉得这样是不对的？你在考试院400个所谓的陈情者，然后你来了490个人力，到了这个立法院，对不起，那人的队伍都散得更多，也还只有几百人，你们用了1600人的人力人的警力，从哪里来？航警、港警、保一、保七、保六，什么保全都来了，还用中央的特勤的警察。我问你，你们要执法，可是他都是你们的兄弟，都是你们的姐妹，所谓的兄弟姐妹也不只是警察，你们对800壮士只要这个时候在蔡政府时代之后所用的巨马，全都是这种锋利伤人，刻意要让人家受伤，你们就是要吓阻，就是要有寒蝉效应，否定宪法给我们人民的集会结社这样的一个自由。真的，局长，你这个半夜摸着良心，你们这些所有的分局长半句话都不敢吐。我是维持中立，这个警察超人本来就该这样，你们到底是怎么回事？在马时代都没有使用的这样的一个工具，这样的为主你们都使用了，都不说话，请讲。跟立耿议员报告，我们会注意主裁的使用。见鬼了，注意。也会注意这个蔡政府执政到现在多久了？快一年了。我们继续检讨策进。什么叫继续检讨？我请问你，哈，这个太阳花侵入跟占据行政院跟立法院，它的撤销告诉林权，林院长第一天撤销告诉，那最近呢判决无罪，那主要的分子判决无罪。那你们都得到政治上的认证，得到法律上的认证，那我问你，你们今天呢、警察还依照集会游行法来限制还有变本加厉的阻吓人民的集会游行，我请问局长，你再说一下你的司法性还有你的依法行政的依据何在？目前还是依照集法在执行。那你不是几套标准吗？
你不是几套标准吗？老百姓不会看，看就是这种太超过、太过当。你们对侦查不公开，你们主动这样，可恶！你们对这个所谓阻碍种种五成，然后把老百姓不当老百姓，人民没有权利，人民是谁？是你们的敌人呢、欸？是你们变成你们的敌人呢、欸？我对不起啊，我要特别讲，客委会的主委李永德，警察依法上前盘查，他都不舒服，他都感觉不舒服，所以才会有后续的反应。这是一个政务官对基层警察有强烈阶级意识的这样的一个人，真的，我真的觉得丢脸呢，不可以。警察执法，我们要感谢警察执法，但是警察的素养，警察你不能够为这个政府，这个政府我不知道，蔡政府是蔡政府啊，他是现在，以后呢我也不知道，任何一个政府警察都要应该树立他的威信。你们怎么会是这个样子？说。跟立委一言报告，我们对集邮法案件，我们到目前为止一向秉持依法行政、行政中立、严正执法的三大原则。是。你说这样子还行政中立吗？这样的为主的这样的一个工具啊，对不起啊，这个南非的这个刀片，锋利的刀片，这样的一个主具，这个是在军事作战的时候用的，而且它是放在战沟、壕沟，而且是放在原野空旷的地方，阻止敌人的进逼进攻，是这样。战时候的产物，对不起，请你们给我拿掉，太可恶了！你们的基本常识、你们的人权的价值、你们的人权的素养到哪里去了？就这样活生生的。你们有的都是学生哦，学生要对老师啊，学弟要对老师，你们都蒙蔽了眼睛，你们的头都昏了，糟糕了，这是什么警察？所以警察在盘询的时候，社会大众是有一点怕怕。为什么这个李永德，哇，他更摆上他那个政务官的架子，你看那个斜眼看人，他就表示对警察完全不屑的那个神情，就是这样啊。对不起啊，邱局长，你是台北市直辖的市长，你是东风东跑西风西跑，你那个态度连柯P刚刚来你都不能够捍卫你的分局长，何苦来哉？你会啊，会捍卫一般老百姓的基本的集会游行这样的一个权利，糟糕了，我才为你们喊悲啊，悲啊，好悲啊。局长，你连个人话都不会说，你说跟立委一言报告，就一个集会游行法，上头没有讲什么，上头都讲他们的权利，权利都没有啊。啊，这个文山分局长也讲几乎就是平和落寞，叫他们解散他们就解散，依法解散。我去过现场两次，第一次九点钟的时候没有人，没有人，等到我第二次的时候快十一点的时候我去，那时候还有200多人，平和，我还谢谢他们，我说啊，表达意见就好，表达意见就好啊，这个平和落寞，很高兴为你们，还谢谢警察，是这样哎，这才对呀！你们怎么是这样？移送11个人329，加上前面总共18人，过分了！太阳花完全政治解放、法律解放视为无物，你们是这样的处理，你去看一看，这对一般的老百姓，他们觉得你们的警察公权力、警察的威信何在？局长，你讲话。跟立委一言报告，我们会持续的按照刚刚立委一言的指导，胡扯八道，你会持续检讨，你会检讨，你会去做，我才不相信呢。会，你造成我们的基层警察在执法的时候非常的痛苦，非常的苦楚，因为他面对的是他的老师，面对的是他的学长，非常的痛苦。这个造成基层警察，他们不愿意你们这么做。但是他还要活啊，他还要这份工作啊，只有你们上层，我看就是你了。哎，我问这个中正一分局，我不知道，看脸色行事，错错错，将来造成的恶果是你们自己那个去吞下去，
老百姓对警察的公权力会不相信，会不尊敬，会有像这种警察盘查，不管他是什么人，都要相对应的配合。我觉得你们自己毁坏自己而不自知，这才叫可悲。集会游行法有这样子叫你集会游行法吗？全世界的所有的人集会游行法，台湾是空前，从无所有过去，包括太阳花都不是这样。我们也爱护学生，怕他们受伤，都尽量是这样，攀爬就攀爬，进去就进去，也不会怎么样，顶多就是那些剧嘛，是这样啊。为什么会这样？你们过度吧，讨好谁啊？你们这有的高的啊，就想要升官，看颜色办事，这是对老百姓最不幸的事件。我要特别讲，这个美国大家都知道，这美国川普狂人，美国总统，他颁发了，他对七个国家颁发了禁旅令，结果美国的联邦法院还有旧金山的法庭，哇，制衡，用司法制衡，那阻绝了，阻断了川普的垄断，真的。所以呢，让美国的司法威信屹立不摇，也让人民重新对司法的尊敬，那个价值，那个威望，人民是信任他的司法制度。我什么时候，我做议员明年20年，我什么时候没有哪一天不爱护我们这些警察兄弟？但是你们不能够让人民失望，你们今天做的这个事情就是向颜色低头，对不对？对不对？有没有低头？跟立委一言报告，我们行政中立，没有跟谁低头的问题。可是有吧？什么东西啊？啊，那个立法院，这个行政院，他才在400-500个人在那儿，你们要用5层人组包围，1600个警察，好恐怖啊！也难怪这4年当中，220万的人民陈情抗议啊示威，但是我们警察出动的不是人次，人9万，几乎9万，这什么国家？这什么国家？你们自己带头违法，带头曲解所谓集会游行法，怎么是这个样子？太过分了！这个政府就是叫你们自相残杀，先不管杀了谁，先把这个警察同仁啊就都给杀掉吧，让你们制造混乱。你们还不知道怎么样执法？哪一个人说？我不好意思说我弟弟，人家是公信的，认为这是一个好警察，好警察。我也希望任何的示威游行、集会游行等等，它是一个平和落幕，表达意见就好。我个人认为他也做到了，你们还要把他送办，太过分了。将来你们真的有一天你们就是老百姓，我请问你们是不是信奉所谓的西瓜主义？西瓜主义的请举手。西瓜信奉，我是信奉三民主义，我不会信奉西瓜主义。西瓜靠大边，你们靠不靠？靠不靠？有靠吧？有，非常严重，严重的到人家觉得都要到摇头的地步。邱局长，西瓜主义，西瓜靠大边，哪一个朝代来了靠哪一边？错，警察是永永远远保持中立的，超然的，这样你才会在人民的老百姓里头树立他的警察的威望，树立警察的威信，这就是作为警察的价值。要不然你们这么辛苦，那么样的辛苦，不顾家，不顾子女，子女有时毕业典礼都不能参加，太太生病开刀也都在示威的那一段期间都不能回家去探望，有孝敬过父母吗？自己公务繁忙都抽不出时间来孝敬他们。所以警察难为，警察难为，我也知道，但是越是你们超然公正，越是中立，越是客观处理，越是依法行政，我相信这些都值得，但是
告诉我，不是西瓜主义的请举手，不是西瓜主义的请举手。有了，有举手了，有了，局长你没举哦，你们这个是西瓜主义者。谢谢，我们在所有市这个大家市府官员的见证之下，大多数的我们这些站在台上的这些警官们，你们是西瓜主义。我要提醒哦，千万不要做政治打手，为虎作伥，做政府的这种打手爪牙，你们不要做，你们要做好的警察形象，要建立警察在人民的心中那个警察的威仪、警察的威望、警察的诚信。我觉得你们要做的是这个，而不是做政治打手。来，政治打手的请给我举手，政治打手的都不承认，可是你们有70%都不敢举手，你们要做西瓜效应，你们要做西瓜主义的奉行者，可怕。我要特别讲，我们都是来自于老百姓，暴政，我感觉蔡英文这个政权有一点慢慢倾向独裁者，有一点慢慢朝向暴政这样的一个路上，天天社会不得安宁，我们老百姓也想过安宁的社会啊。对不起啊，我觉得真的很可怕。所以局长，局长，我再一次讲，你们说拒绝政治打手，对不对？对。其他都不敢讲，因为你再讲大声一点，拒绝政治打手。对。拒绝西瓜主义。对。应该是这样。我们本来就是这样子。好，谢谢立耿议员，谢谢。谢谢。